谭哲最近在娱乐圈中算是一个比较火的女明星了，因为她是电影《我不是药神》中的女主角，这个电影是票房黑马，谭哲也随着火了。谭哲同时也是大火的清宫剧《延禧攻略》中的高贵妃的扮演者，高贵妃在网络上而已是非常火的。就在最近，谭哲接受了采访，问到会不会参加最近大火的演技比拼类节目《我就是演员》呢？谭卓说，关于这个事情，玉正也找自己谈了一个多小时。谭哲自己认为，表演是自己的生存法则，是自己的一个饭碗。如果在节目《我就是演员》中表演的不好的话，很有可能自己的饭碗就被自己砸了，并且这个节目就是在拿着自己作为演员的尊严做赌注的，所以自己不会参加这个节目的。因为节目《我就是演员》的争议是非常多的，袁立爆过不少的料。谭哲自己说自己的脸皮很薄，就算于正找了自己，自己也是不会参加这个节目的，因为自己也不是于正签约的艺人，所以参加这个节目不会让自己开心，所以就没有参加。其实这个节目点评别人是没有什么错的，点评的目的就是为了让演员们知道自己的不足，然后提高自己的演技。如今章子怡的点评言语非常的犀利，甚至让演员们很难看，让很多人都认为这个演员就是不会演戏，演技很差，感觉除了他自己其他人都不是演员，很打击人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